6號郭子琪請到台上朗誦詩散文。彈琴，作者張秋生。春夏有一塊神奇的土地，還有兩群聰明的野人喜愛的小調皮。每一群小調皮有5個高高矮矮，他們在黑的和白的土地上跳躍，一會兒雄壯有力，一會兒輕盈溫柔。於是有了進行曲，於是有了搖籃曲。跳啊快樂的小調皮，在這黑的和白的土地上跳出一串串動聽的樂曲，回盪在綠葉間，散落在花叢裏。多謝大家。